大家好，欢迎回到北欧老吴的美股直播频道。今天是2025年9月18号。我们今天的直播从现在美东时间11点半到12点30分钟。欢迎大家进入直播间，请帮忙确认一下声音和图像都没有问题。那么大家可以提问一下你们关心的股票，请把股票的英文名字和代码打上来。在等待大家进入直播间的这个时候，我们简单的说一下这个大盘。你好，苏三。我们简单说一下这个大盘，然后我们就进行个股的一个分析。那么昨天美联储的大戏利率决议已经结束了，不出意外的降了25个基点，然后鲍威尔又是在大记者会上又是回答了很多问题。其实不奇怪，你要是想一想，鲍威尔他本身是个律师，对吧？那么虽然说各种压力，但是这个律师的基本素质还是在那里，所以说降25个基点是市场共识，那么他也就是顺势而为。所以说鲍威尔，我觉得这个人怎么说呢？很懂得顺势吧。那么现在已经降了25个基点了，昨天又是一个快速下杀，然后拉回来。如果说你一直在因为我们在之前分析过最后这一小段，我们简单说一下日线上是个什么结构。起涨点进入段构成中枢离开，现在都在这个离开段，这个离开段现在你还没有办法说它结束，对吧？连这个有效的回撤，对这个中枢有效的回撤还没有出现。什么叫有效的回撤？就是回撤够一笔，现在只是一个次级别的离开，还没有出现次级别的回落，现在就是这么回事儿。那么我们之前分析过1小时上之前我们一直提醒1小时小周期上是一个五段或五浪，这是起涨点1、2、3、4、5，对吧？我们当时在利率决议之前，应该是在周二我们做直播的时候就说，这段是在1小时周期的第5段或第5浪，或者说这个小5浪，这个位置你要减仓的话一点问题没有，对吧？因为它是一个1、2、3、4、5了嘛。完全可以出现一个回调，它也不出所然的回调了，而且还碰到了前面这个小高点，还形成了中枢，又出现一个结构买点，这就是形成1小时中枢之后的一个结构买点，走的非常非常技术，非常非常技术。为什么踩到这里就回拉呢？对吧？因为这个高点是有技术含义的呀，碰到它之后就构成中枢了，这个位置就形成了结构买点。那所有的这些你用缠论的话，都能够很清晰的分析出来，至于能不能够做到，或者说到了这个位置你能不能够买进去，那就另外一回事了。很多时候说起来容易，做起来难，这个是一点都不错的。那么如何提高你的交易的这个成功率，或者说不至于搁在这个位置，那么这个就是一个长期的一个实践了。那么现在针对这个1小时上又开始走1小时这段的离开，连针对这个中枢的回落都没出现。那么你说你天天的要做空啊，要崩盘啊，你没有依据啊，对吧？好的，这是简单说一下这个指数，所以说快涨慢跌，快跌慢涨，牛市节奏还没有任何的变化。那么如何做的话，那就看你自己了。我们来看一下，苏珊已经问了一个这个 CRWE， 现在这个价格应该怎么操作，对吧？那么我们之前说过它的这个整体的结构，这是起涨点，然后这是一个大的进入段，然后在这里做中枢，对吧？那么周线上虽然说已经形成了这个周的底分型，而且周的潜在的二买，但是出现了底分型之后，它只有新的一笔形成之后，你才能说前面一笔结束，对吧？这是这个在缠论里面有明确定义的，就是前面这一笔如何判断结束，新的一笔是否生成。但是新的一笔是否生成，那你不能单看一个周期，那要看次级别，也就是这个84.4是这个潜在的周线上生出来一笔的就是那个起涨点，你可以简单的先把这个分开。但是呢，这是生长出来一笔，或者生长出来3笔构成周线上的一笔。但是呢，那是2种分析方法，一种是同级别分解，一种是非同级别分解。非同级别分解就刚才我们用的大周期，然后利用曲线套。那么同级别分解就是以中枢为中心，
现在如果说以中枢为中心，如果说187这是起跌点的话，那么它还是可以走反向，也就是说它两个方向都可以选，只要这边没有生成3段之前，它都是可以一个下跌延续。所以你要做的现在其实围绕最后一个中枢，任何一张图形先找到最后一个中枢，那么找到最后一个中枢之后，然后观察我现在的这个价格是在中枢上方还是在中枢下方还是在中枢之间做震荡，对吧？中枢上方只有可能出现卖点，什么时候出现买点呢？就是中枢回拉出现3买，可以继续上。中枢下方只可能出现买点或者是卖点，也就是说出现3卖。所以在没有这些情况之前，那么你就要分析最后这一段它是向上的可能性高一点呢，还是向下的可能性高一点，还是说它的小周期没有完结？所以你要关注重点就是最后这一笔，看一下1小时。那么这是起涨点。那么针对这个的话，它现在是已经构成了一个1小时的这个中枢。虽然说这个中枢看起来有点怪异，但是不影响，对吧？那么现在就是它选最后这个中枢，它可以是走反向，那么也可以是什么？也可以是走上去。那走上去的话，你这段要有力度啊，对吧？所以你现在的关注点就是最后这一笔，在1小时上这一笔得有力度才能上去。你现在看到 MACD 现在是往下，但是呢，好就好在还在0轴以上。这里如果说能够空中加油的话，它就能上去。所以这段要有力度才可以，也就是这一笔要有力度，或者说在这里震，然后慢慢震到这个中枢上轨去，然后往上拉，对吧？现在就是这段看不到力度，那么再看一下它的小周期，5分钟、15分钟上没有结构，看一下5分钟上，5分钟上有这个这个犬牙交错的这么一个结构，对吧？结构相对的不是那么的这个简洁，但是呢，你可以大概其的这里有这么一个中枢，也就是说它现在在5分钟上在争夺的，这个5分钟上现在还没有出现3买，或者说出现3卖。所以说你能够操作的也就是这么一个小周期上，这个小周期上什么时候出结果了，它才有可能出结果。往上走，那你就要注意它到底是往上那个选择，看看能不能够脱离我们刚才说的这个1小时的这个中枢，对吧？往下走5分钟，如果说往下选择的话，那就是往下选，也就是说它还是在1小时那个大中枢的列阵。所以说首先你要关注2个周期就好了，一个就是5分钟这段的一个选择。往上选，那么还有这个1小时上沿，就结合5分钟和这个1小时2个周期，你就能把这个交易做得很好。往上走没有力度了，到这个1小时上沿减一减，往下来到了这个下沿没有力度了加一加，对吧？直到它出现更大周期的选择，也就是说在1小时上，在那里震，或者说震这样。现在是1小时也没有选择，5分钟也没有选择，所以说你就先做5分钟，然后慢慢生长到1小时，1小时出了这个方向之后，再用1小时结合日线，所以说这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立体的一个交易方式，就是5分钟、1小时结合日线，3个周期联合起来的话，你就不会乱了。好的，这个问题我应该回答的挺清楚了，怎么操作，怎么来交易，看哪个周期出现变化，然后这个你应该怎么去应对。看一下丽丽问的这个 AMD 是不是可以买？那么今天是出了一个重磅新闻呢，就是英特尔，对吧？大家应该都看到新闻了。这个英特尔，我们刚好在周4的时候还这个分析了这个英特尔。等说完这个，如果说没有人提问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英特尔。非常巧，我们周4刚分析过。那么英特尔这个英伟达入资了英特尔，买了5%的股份，那么对 AMD 可能是形成了一些竞争吧。那么 TSM 那边也是这个出现了一些下跌，但是呢，我们看一下 AMD， 我们说过，我们缠论是3个维度来选择股票，就是基本面、比价关系，然后最后才是技术面。我一直说 AMD， 你用这个3个维度选股票的话 ，AMD 是进不来的，是被过滤掉的，因为 AMD 它不是行业龙头。我们每一个票，我们的选择最终结果的话，每一个行业只做龙头，所以说 AMD 肯定不是龙头。但是呢，你要个人想操作，或者说想对冲一下，比如说你又有英伟达又有 AMD 也可以。
那么看一下它的这个问题，说是否可以买了。那你要想买的话，我们看一下有没有可以买的周期。大周期上，现在看的周期是月线上，月线上已经出现了月的顶分型了，这个反弹这一笔也够比了。现在就是这个月的顶分型是不是一个中继的，那就继续向上延伸。如果说不是中继的，那么就要延伸出一笔来，对吧？这就是你从大周期上找一找方向。再看一下小周期，这个周线上回落够一笔了，这个周线上已经回落够一笔了。那么这个周线上这一笔是不是要向下延伸呢？还是说出现了底分型可以往上拐头呢？现在周底分型出来了没有？最后这3根 K 线是一个包环关系，周的底分型现在还没出现，所以说想要出来周的底分型还要等一周，也就是下周如果说出现这种 K 线的话，那么周的底分型就出现了。所以说大周期上还是没有方向，看一下日线。那么日线从这个186，也就是说你又要看这个向下，又要看这个向上是不是转折。但是我们看一下，我们可以把这个中枢给它取消掉，我们以186.5来分析。如果说因为周线上这一笔已经形成了，对吧？就是要看它是不是要向下延续，还是说这里能够转折向上。那么这是一个3段，对吧？然后这笔反弹现在一直不够比，然后今天又是一个低开，然后高走的状态。那么最低点还是没有被打掉，149.85。所以说，如果说，但是整体来讲状态并不好。按这个 MACD， 整体来讲状态并不好，它现在有一点点的这个反弹的迹象，但是整体状态并不好。所以说你要做的肯定不是日线的这个操作了，那我们就看一下这些 K 线的内部有没有你能做的交易的。那么现在我们看的周期是1小时的，我们看一下，看后面这水印1小时的。那么1小时这个周期的中枢在哪里？如果说这当中进入段的话，一笔回落上去，再下来，那么这个可以当做一个，我把这个给它清掉。我们现在只看192.22右侧这些，我们简单的把1小时这个给它画一下。这个最低点155.06、154.99、154.93，所以这是最低点。那么这个是最低点的话，那就这个就不能当成一笔了，这就不当成一笔回落了。到这里，那么就是3段，就是3段。也就是说，1小时上现在这是1小时的最后一个中枢，对吧？你要做的就是这个162.3到149.85这段结束了，你现在就能做多了，起码给你反弹一笔，看看能不能够反弹到这个1小时的中轨这里，对吧？那么你现在分析的重点就是这一段结没结束，看一下更小周期，15分钟，这个下上下上，然后又一个非常大的跳空缺口，然后又一笔上，那其实就是这样，1、2、3、4，现在是一个4的反弹，那么又出了这个15分钟的顶分型了，所以说你能做的就是，如果说你能做空的话，当然了，这已经是一个1、2、3、4，也就是说这里可能有一个5，就15分钟上会有一个第5笔的回落，当然也可以再次跌穿这个149.85，所以你能做的就是其实是15分钟的一个操作。那么如果说能做空的话，但是这个空间我们看一下，如果说跌穿就是2.78的一个小空间，就是只能做一个日内操作。现在如果说下来了不能够跌破前面的低点，就会给一个小2买，看它能不能在这里做中枢，就是一个1、2、3、4、5，然后在这里做中枢。如果最强的当然是直接打上去，走反向，对吧？这样的话就会构成1小时的上涨一笔，就是到了我们刚才说那个1小时的中轨那个位置。所以说你能做的就是，你要么是等待这笔结束做这个2买，甚至是再次跌穿这个149.85。买这个1买，或者说你如果说能做空的话，那就在这里
小仓位的日内做空，止损就放在上面也可以，这就是看你怎么选了。但是它现在没有大周期，就是说就只能做15分钟的一个交易。如果说1小时给了一笔反弹到这里，这只是也是还在1小时这个中枢震荡，还可以再下来，甚至往下走，对吧？所以说针对这个的话，小周期上没有出现明显的一个选择之前，大周期上是不会变化的。但是个人来看的话，我个人倾向还是这个123要往下延续，甚至是不背驰。我们现在测一下最后这3段。现在这个149.22是到0.181，142.59的话，就跌到这个位置等比例。那我个人是对 AMD 是不看好的，甚至跌破这个142.59，甚至到120天、200天，对吧？这样的话就不背驰，可能来一个5段才有可能企稳。所以我个人首先不会碰的，如果要碰的话，也是起码先慢慢等，就是大周期上现在没有好的位置。如果说你能做更小周期的话，当然没有问题，但是日线以上的话是没有机会进场的。好的，这是针对这个 AMD。然后我们再看一个苏散问的 BMNR。现在来到了日线的中枢上缘，手上没仓位，是不是应该等3买？这个 BMNR 的话，应该是一个我也留意过一个新闻，好像是通过 SPAC 上市的。这个木头姐他们的基金好像买了一些他的，然后它里面有一个管理人员啊还是什么玩意儿，就是那个 Thomas Lee， 就是比较有名的一个华人吧，经常上一些媒体，好像他在里面是一个这个，就这个人是一个大死多头，就托马斯里这个人，对什么都是什么科技股也是看的非常多，比特币啊都是看多，他是一个死多头。但是确实人家分析的可能市场也比较看好吧。那么他参与了这个比特币相关的这个挖矿的一个公司，他说日线上没仓位是不是应该等3买？3买的话那就大了去了，或者远了去了。他现在中枢在这里，你说的3买的话，那就这样，对吧？你想参与的话是在这里参与，到了中轨，它这还可以继续震呢，对吧？所以说3买的话，日线上肯定是没有，或者说要且等的。那么你可能的就是看它这一笔的内部有没有小周期的一个可能的潜在的这个回撤。这里一笔，然后这里的话不够，这个的话可以当成一个回落，那么基本上就是这样的一个3段。所以也是一个小五浪了。我是这样画的：1、2、3、4、5。这个4啊是利用递归的方式，就是从这个位置到这个位置是用递归，因为它虽然说这个有一根 K 线破坏这个结构，但是不影响。但是因为它这个回落非常明显，对吧？就说是一个回落的一个测试。那么有没有碰到前面这个高点？那就所以说是一个4浪回撤。现在是一个5，你所能做的就是等它什么时候。当然了，这个5我也不知道涨到什么时候。你要想做的话，那个就需要更小周期的。这里面看它的这个更小周期5分钟上，对吧？这里回落不够，这也不够，那你去1分钟上找这个结构。我们看最后这段，1分钟上这里只是一笔，就是这样的话走了一个1，这2个应该是还没接触上啊，走了一个，你看啊，1、2、3、4、5、6、7，走了一个小7浪，然后开始在这震做出来中枢来了。那么1分钟上现在是有中枢，所以你能做的就是1分钟，我这里还没有1分钟的那个时间周期，所以说这个1分钟的周期，1分钟这个中枢还没有选方向。你能做的就是1分钟级别的这个操作，这个非常非常小，只能做日内。那么千万不要去追它，你一追的话，很容易追在这个1小时的这个小五浪里面，它一个大的回撤。所以说你要等
稍微大一点周期的话，你就等待1小时什么时候给你一个回落才可能进。现在的话，1分钟还没选，1分钟还没有选择方向，所以说，大周期的话没有机会，因为很容易追在潜在的一个小的高位上，所以只能在1分钟上慢慢跟，那这个就特别特别小了。好的，我们再看这个叫 K 何朋友问的一个叫 RBRK 这公司我们是从来没分析过，那我们看一下，简单的看一下这个公司的这个图形。那么这个现在看我们找一找大周期上这个月上是没有那个方向，周线上有方向。RK2B 的话，主要是一个数据安全、数据恢复的一个主营业务。那么这公司我看一下 RKRB 是 RKRB 吧？因为它可能不是在美国上市的。RBRK，sorry， 哦，是在纽约上市的。那么周线上，它是一个刚才主营业务，我们刚才说的是做数据安全、数据恢复。当然了，它也有一些这个软件即服务模式的一个这个护城河。有一些这个竞争对手，但是都没有什么很出名的。我们看一下它的结构。周线上这里是很清晰的一个，这里其实是有过一次回落，但是不是特别的那什么。那么其实大周期的话就是这样。那么周线上这里也是构成中枢了，也是可以这个下跌没结束，对吧？那么就主要的关注重点就是这段下跌，看它结不结束。日线上有一个很清晰的这么一个平台，这是下来上去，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非常纠结的这么一个平台。但是呢，现在是已经砸到零轴以下了，就这段砸的有点狠。我们看一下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我们把进入段可以放到这里。就是先测一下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有没有背驰，已经跌破了等比例80.27，也就是这段的下跌跟这个进入段比较的话，是力度强的，没有背驰，而且 MACD 也是非常难看，在零轴以下，对吧？就看它现在这个笔的反弹能不能够拉回去，甚至是给你一个3脉，这就关键了，对吧？最好能拉到80.27之上。如果说只能是拉到120天这个位置，然后去往下走，你就这个位置是你要逃命的，因为一旦出现3脉之后，它可以很快的这样快速往下走，在下面再做出来一个中枢，就是这个大 A 大 B 之后，以这种方式结束，让它的结构更饱满。那你就如果说这个位置不减的话，那后面就跑了很远了。所以说，如果出现这种情况，当然了，这只是一种可能。如果说拉回到中枢里面，回到中枢里面，如果说它这个力度上的很慢，比如说很缓慢的回的，比如刚回到中枢，你也要慢，因为它其实还是在这个中枢震荡，还可以往下砸，尤其是非常缓慢的到这个中枢下沿的话，对吧？就整体来讲，它现在下跌应该还没结束，下跌还没结束。你要想进的话，或者说这个已经有了被套的话，那可能会给你一次反弹，这个反弹要抓得住，要不然的话。你这里不卖，那等到它走得很远再想卖，就已经很痛苦了。所以说，如果给反弹的话，要这个抓得住这个反弹。整体来讲，现在这段它整体大周期的话还好，就起码看周线上还好。如果说调整结束的话，你也可以从这里测一下，对吧？它是完全可以再踩到0.018，在这里做了一个周线大中枢，再上去。所以这个要跟，如果说你比较了解这个公司，对这个公司有信心的话，可以慢慢跟它。这个大周期图形并没有被破坏掉。好的，这是针对这个 RBRK。那么还有5分钟时间，我们刚才说一下这个英特尔，就是今天这个大热门吧。那么我们刚好在昨天
在周二的时候这个分析过这个票，我们当时这个朋友提问的时候，我们当时是分析过它正好在这里，对吧？我当时说，首先周线上有这么一个大的箱体，对吧？周线上有这么一个大的箱体，它并没有脱离这个箱体，想要脱离箱体必须要有力度，对吧？然后我们又分析了这个日线上，当时下面有一个中枢，然后我当时还说，周二的时候还说，它刚好在这个中枢上方运动，就是这个小段刚好在中枢上方运动，而且离得还有一段距离，这是非常好的迹象。那么当时就建议就是先做这个小周期的一个中枢震荡，然后我当时还说，这个如果说弹上去的话，一定要关注这个力度，这个力度一定要够强，才能够脱离周线这个大中枢。对吧？这个基本这个消息一定要重磅才能够可能脱离。那么市场我也不知道，对吧？这个英伟达要买它的股份，但是现在市场很多时候其实是这样，技术面是走在这个消息面之前的，在这个消息出来之前。这个消息灵通人士其实已经在这里开始买了，我们不知道，不可能所有人都不知道啊，对不对？所以说，消息灵通人士为什么他已经上去一段呢？就是在等这个就是就知道的那帮人在这里面开始吸货呢，吃筹码，等到消息出来，啪上来，大家开始往上追了。但是那些消息灵通人士已经在这里已经吃饱饱的了，所以说，技术图形往往是走在这个消息之前的。你如果说一直跟踪这个片的话，那么它又是这么一个结构，你肯定会在这里一直跟着呀，对吧？起码是它不突破周线这个大上沿，你是不会卖的。那么今天又是一个大的跳空上去了，那么在日线这个结构，这是进入段，那么这是它的离开段，是没有背驰的。那么从这个起涨点的话，我们可以给它圈上，这是现在这个离开段，那么这是进入段。1小时的进入段，然后这里有一个中枢，然后这个离开现在也没背驰，我们看一下1小时上。那么简单测一下进入段，那么这里其实是有过一次回落，但是呢，这个我们看这个1小时，这里其实是有过一次回落，有个中枢，但问题是后面这个中枢超9段了，这个是升级的中枢，所以前面所有都变成进入段了。那我们可以这样测一下。就到这个最高点，然后从这个昨天收盘的这个最低点，哎，刚好是跳到了等比例，看到没有？看到没有？这走的非常技术。前面这是进入段，然后从这个位置跳到这个，刚好是等比例在32左右，32是这个跟前面这个空间相同的位置，但是呢，现在是在32之上。但是这是传统理论说，有效站上一个位置需要3个交易的周期。比如说你是1小时的话，那就需要3个小时的收线都要在这个32之上，才说有效站上。但是我们缠论是什么呢？是一个次级别冲上去，然后一个次级别回落，都必须要在这个之上才能说有效站上。现在只是一个次级别上冲，还没有出现次级别回落的测试呢。但是这个次级别上冲还没结束呢，对吧？那你要想看得更小的话，那你就要降到更小的周期，看它这段。现在看的周期是1小时，30分钟还是一笔，15分钟还是一笔，5分钟还是一笔。虽然说这里有回落，但是不够一笔。那么在1分钟上应该是有结构的，对吧？这里做了一个这么一个1分钟的中枢，然后现在这里又有回落，看这里不够，所以说现在只1分钟上有这么一个中枢。那么前面是进入段，所以现在这个1分钟上可能再做出来第2个中枢，基本上就能结束这段上涨了。然后就有这个1分钟上的回落，也就是去测试这个1小时上的这个等比例位置，也就是32附近。如果说能够在这个1小时回落还能在32之上的话，那么这段甚至是往上继续冲，那么这个就不背驰，那么它的继续上涨还可以继续往上冲，对吧？所以说，具体到哪儿的话，但是有一个，我们看一下这个均线，在周线上，200周看到没有？200周刚好在这个位置，今天也是离这个200周的价格32.55，所以说32吧，是一个比较明显的一个压力位置。前面这里你看，从最高点下来的时候，200周看到没有？
跌破200周之后，从前面这里跌破200周做过一次反弹之后，就再没到200周之上，然后又上去一次，又测试200周，又被砸下来了。所以200周现在是突破了120周，但是呢，在顶到了200周上。那么200周均线就是一个中长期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均线，必须得有非常强的力度站上去。好就好在什么呢？它现在是以零轴起来的，看这里，零轴起来的一个张口张的非常大，张口张的很大。然后这个虽然说顶到200周，但是这里可能在小周期上，这里可能要停一停，然后快速往上走。因为它这是以零轴起来的这种上涨的力度都不会差，后期只要这个能保持 MACD 的这个状态的话，那么200周也挡不住。但是可能短周期的话，可能要停一下，毕竟现在这个获利的盘，获利的人比较多，所以说他需要把这个获利的人都给震出去，然后再往上拉。所以说你如果说在下面进的，然后仓位比较重的话，那你可以在200周这个位置先减一减，就32附近先减一减，然后等它在更小周期1分钟上，甚至是5分钟上有一些回落的时候，你再买回来，对吧？这样的话可以利用这个200周的这个大压力位做一点点的短差。但是呢，这就比较技术了，因为它这个周期比较小。你如果说这个做的不好的话，很容易这个卖飞了，那倒不如不做。所以说长期看好的话，那你就抱着。但是呢，它这个今天的30%，我看今天涨了29%，将近30%的一个获利又比较丰厚，那也可以卖一点，对吧？只要是赚钱的，你早卖晚卖都是可以的，毕竟是赚的嘛，对吧？好的，那么的话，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今天只能分析这么多了，感谢大家参与，再见。